care, you know my name。个个都想装熟，手忍手让你很有脸。你给我是香点，我们互不相欠。我说什么看什么听什么穿什么爱什么都想来指点。矜持一点，我不是你的谁那个谁，我不会让你消沉。多远一点，你不是我的谁那个谁，你的跟我不上脸。我不想跟你颠，特别上马浪费时间。给我 shut up， 然后 get up，back up，before 我翻脸。胡说，他们都爱指指点点，看我就像光神灵都不远，不用你说，不用这种表演，这种表演换取你的视线，有种就会躲在屏幕后面，有种我也不会害怕道歉，我的世界一直离你太远，与你在变，红了你的双眼，这度的我何必要说，动不了我不接受，那个有点我讲嘿。喂，洛奇呀、Flora，快叫 Max 听电话。 Max，洛奇他找你。 OK。喂，卢娜发简讯给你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我们在天台上，你快上来啊！我担心他会做傻事。不跟你说了，你快点啊！露娜小姐，你下来啊！不要冲动。没有了 ，Max， 我的生命就没有意义了。我不知道要怎么活下去。但是如果你死了，真的什么都没有了。至少你活着还有希望啊。可能 Max 会回来你的身边呢。不会的，他不会回来了。他已经爱上别人了。你将会是我最后一个看到的人，请你帮我跟美说，我是真的很爱他的。哎，你下来呀！哎呀！你让我死吧！我不想。露娜，露娜。 Max， 你终于来了！在干什么啊？对不起，我以后不会再这样了，对不起。你还是说不得我的，对吗？对不起。안녕하세요, Max。我代表凯翼集团欢迎你。Call my name, all the people care, you know my name。个个都想装熟，手忍手让你很有脸。你给我是香点，我们互不相欠。我说什么看什么听什么穿什么爱什么都想来指点。矜持一点，我不是你的谁那个谁，我不会让你相信。我的孙子很喜欢你，我们拍一张照片，来来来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 Max， 这边请。Max， 这位呢就是我们的 Director Olivia。Max 先生，안녕하세요。首先欢迎 Max 来到新加坡，很高兴这一次能跟你一起合作。除了年轻人的市场呢，中年女士和小孩也是我们锁定的消费目标。我们会以不同面貌来展现出 Maximum 这个品牌的个性。我们要告诉大众
紧贴潮流，跟年龄无关。我们的团队非常有信心，一定能让 Maximum 这个品牌在新加坡取得非常亮眼的成绩。很好，你们的 proposal 我很满意。我们合作愉快。我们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们已经快把合约做好，让你过目。可以。 Max， 可以跟你拍张照吗？来啦，帮你拍。我也是要拍。啊，奥利弗，你帮我们拍。啊，不要停，算了，来。 3、2，谢谢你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你们这里是不是有个职员叫唐诺基？你好，我今天之所以会来这里给你们公司一次机会，也是因为你。但决定把代理权交给你们公司，也是因为你们的 proposal 跟我的理念非常的契合。之前 Luna 的事多亏了你，所以今天特地找个机会跟你说谢谢。其实我什么都没做，我只是做我认为是对的事。不管怎么样，谢谢你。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可以啊。 Luna 怎样了？她没事了，已经回国了。那你会不会考虑跟她在一起？ Max 很忙的，有什么事以后再说吧。到底会还是不会？感情的事过去就过去了，很难回头的。我已经跟她说过了，以后我会把她当成家人一样照顾。家人，就因为爱上了别人，爱人就变成了家人。为什么你们男人说的话都是一样的？你刚才有说 Olivia 已经订了餐厅，我们边吃边聊吧。是啊，请说。他对你痴心一片，整个人生都以你为中心。他知道快要失去你了，他甚至还想死呢。你刚才说感情一旦过去了就没有办法再回头，不觉得这么说很不负责任吗？你爱上了别人才会跟 Luna 分手，但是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难道没有美好的时光？没有跟他说过他是你的真爱吗？分明就是为了你的出轨找借口。 Max， 我们走吧。真的不好意思。好不容易才坐稳了一点，怎么又把椅子推倒了呢？ 我的多少钱呢5块2。 ？No problems。那我的多少？你的也是5块2。这里。 Thank you。谢谢。我没有算钱，欠你2毛。你可以 transfer 我的。有没有搞错？2毛钱怎么 transfer 了？明天还给你。又是明天啊！算了算了，2毛钱。Thank you。庄哥啊，有话直说是美德，但是在大庭广众下有话直说是缺德，你说对不对？ You are right。啊，若琪啊，我觉得你可以买一些补脑的保健品，对你有用的。哎，我们来打赌好不好？你看啊，我们公司还能不能够拿到 Maximus 代理权？不知道哦。我看难了。伟堂啊，记者会就要开始了，要不要上网看直播，看看 Max 把代理权交给那间公司啊？
反正一定不是我们，看来不是自讨没趣。看，一定要看若琪努力耕耘的成果，一定要看。不管怎么样，都要面对现实的。伟汤说的没有错，若琪，不管你那天对 Mac 说了什么，如果他是一个明白事理的人，我们的公司还是会有一线希望的。来了。首先感谢各大公司的积极竞投，经过我们的一番讨论和筛选后，终于有了结果。Maximus 的代理权，我们决定交给……我已经决定把 Maximus 的代理权交给凯翼集团。我有没有听错？我们？我重复一次，我会把 Maximus 的代理权交给凯翼集团。希望在未来的2年里，凯翼集团可以成功的带领 Maximus 开拓东南亚的市场。谢谢。没有想到竟然是我们拿到。对呀，这个剧情比电视剧的剧情还要反转。不是，是峰回路转。Olivia， 我们拿到了 Maximum 的代理权了。我知道。Olivia， 你是不是又去找 Max？ 要不然他怎么会把代理权交给我们呢？还用说？当然是在 Olivia 英明领导之下，我们才能够拿到代理权的。我们会努力的。是的。今晚唱 K， 我请。最近关于你和我的谣言，你有听说吗？全公司都在传，我怎么可能会不知道？又会觉得有点好笑。我怎么会被取代，而且是被你取代？我为什么不可以取代你？人往高处爬，更何况我做了这么多年 VP 背后的女人，已经开始有点腻了。不如换你来做 VP 背后的男人。我做 VP 背后的男人。Excuse me， 我可不是那么容易被取代的。你想想，公司里还有谁能像我这么面面俱到，能让所有人喜欢？怎么了？这个草莓颜色看起来这么鲜艳，我还以为是很甜的，没想到这么酸。所以很多事情是不可以看表面的。Come in。你要的资料放这吧。有事吗？今天早上 CEO 发了 email， 称赞永熙带领我们部门拿下了 Maximus 的代理权。所以是不是你把拿下 Maximus 的代理权的功劳给了永熙，好让他能继续坐在 VP 这个位置上？是又怎样？还以为你会利用这个机会让自己往上爬。如果不是因为你 ，Max 也不会给我们机会，所以功劳其实是你的。而我擅自把你的功劳给了永熙，你应该不会介意吧？你能想到这个办法帮永熙，我却想都没想过。难怪你会取代我。我没有取代你。在这世界上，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，谁也无法取代谁。当初永熙喜欢你，是因为你是你，所以你真的不用再模仿我了。你模仿的再相似，你永远只是我的仿冒品。还是你只是想当个
与其花时间模仿我，不如好好的想一想，你适不适合继续的留在这里。钟哥，早。哇哇哇！哇，有人改变造型了。哇，你这样穿很好看，很适合他哦。比明星更明星。没那么夸张吧？有，你看建廷，看你看到眼睛都没有眨。不要乱说。很好看呢。早。好。哎，你看他这样穿很好看，对不对？一点都不像快40岁的人。是有一点不一样。嗯。对了 ，Jess 呢？哦，还在厕所。大家准备一下，15分钟后跟奥利弗开会。看来你也不是完全不可取，至少会听取别人的意见。但是话好像只听懂一半。早。早。早 ，Morning。早 ，Morning。开始吧。我们这一组所负责的2间购物商场，其中一些的店家的营业额甚至有2%的提升，只有一家店的营业额这个季度相当低。请问是哪一间店？就是一家叫 So Fun Records 的 CD 店，经营3年了，可是营业情况一直不是很好。很正常啊，现在还有谁买 CD？CD 就是 confirm 打赢。3年了，真不知道这间店是怎么存活下来的。我觉得我们应该重新考察这家店的背景和租约，绝对不能让这家店影响到商场的人流。谁有空评估 So Fun Records？ 我，由我来负责吧。你手上有2个 project 要跟进，还有一个 budget 要做，你觉得你有能力再 handle 一个 job 吗？那2个 project 是我跟钟哥一起负责的，所以我应该也没有办法负责 So Fun Records 的考察。既然 B 组的人这么忙，不如由我们 A 组来接手吧。好，就这么决定。好吧，没问题，我来负责。不，让若琪来负责吧。嗨，我是若琪，我是凯翼集团市场租赁部的员工，想了解一下你店的营业状况。哦，请问你老板在吗？不在。你有没有什么办法联络上他？我刚才打给他，但是他一直不接。你试试看打这个号码。我就是打这个号码吧。
他可能在忙，你过几天再打给他吧。Sorry 啊，我忙。如果你老板回来的话，可以叫他打给我吗？这是我的名片。哦 ，OK， 一定要记得哦。OK， 谢谢你啊。喂 ，Hello， 伟堂，我在收翻 record， 但是他老板不在哎，我什么都问不到，怎么办啊？哦，这样啊，那你就继续等啊，老板一定会出现的，到时你直接跟他商量就行了。哦，知道了。不好意思，我现在还在忙，你有什么事再打给我好吗？别挡路了。这是我特别为你准备的燕窝。明明是速溶燕窝，还说是你准备的。那也要我亲自帮你倒出来啊！好吧。又是这首歌，你每天都要听几遍，不闷吗？这首歌很有意义的，是老公写给他老婆的承诺，他答应他永远都会陪着她，一直到老。那我也向你承诺，我会永远爱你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不会离开你。我们的孩子，我会一直陪在你们的身边。Olivia 早。
安迪的，若琪早，你也在这里啊？哎，不知道就买了很出名的蛋糕啊，你看，哇，你看，哇，一看就知道很好吃了。不，真的很有品味啊。你们自己来啊，拿出去分给大家。谢谢。你连块蛋糕都要跟我抢，一点羞耻心都没有吗？抢了别人的老公还可以若无其事，不会感到愧疚吗？看来你还是不是很清楚自己的问题出现在哪里。我没有抢永熙，是你失去了他。不要把自己的错误赖在别人的头上。你说你听到 Oliver 抢了 boss， 还觉得自己没有错，他哪里可以这样的啊？要不要打赌？他肯定不是第一次抢人家的老公。所以女人啊，要成功一定要耍手段。听到了没有？要跟奥利维亚好好学学。哎，耍点手段，你就可以一飞冲天。真的，哪里有那么容易的？不难不难。哎，我吃盐比你吃米还多。我来教你2招啊。哦 ，sorry。哎呀 ，sorry 啊。呀，我不是故意的啦，安迪，不是故意的。第一手消息 ，Boss 即将面临人生中最大的危机。如果这一关熬不过去的话，他很快就跟我们说拜拜。我早就知道了。听说制造这个危机的人是 Olivia。我也听说，凡是跟 Olivia 交往过的高层啊，很多都不得善终，有的还家破人亡呢。当爱已成往事，就要帮他办理后事。我们要不要来打赌 ？Boss 很快就完蛋了。跟你打赌，倒不如把我的钱拿去买多点保健品，让自己活得更健康一点。哎呦，看来是你比我更需要保健品。什么意思？尿失禁。哎，不是。哦，你得了前列腺癌。乌鸦嘴。进来。Boss， 这份文件需要你的签名。先放这吧。啊，好。还有事吗？关于你跟 Olivia 的传言，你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那些人只是妒忌 Olivia， 想要利用谣言来打击她。我相信 Olivia 是绝对不会利用你，也不会背叛你的。需不需要我做一点事，来制止这些流言蜚语？不用，我非常相信 Olivia 的为人。你处处为 Olivia 着想，是个好下属。我只是在做自己的本分。啊，没什么事，我先出去了。喂，若琪。
没事吧？到底怎么啦？我终于知道为什么永熙要跟我离婚了。不是他的问题，是我的问题。你今天到底是怎么了？突然说这些丧气的话。既然我知道问题出在哪里，我就要去解决这个问题，让问题不再是问题。今天是你跟永熙的 wedding anniversary 啊！是啊，我约了永熙吃饭，还提出复合，但是被拒绝了。你好，请问几位？啊，我在找人，他在那边啊，这里请，谢谢。我叫了你最爱的红酒。谢谢，请慢用。谢谢。Jess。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，说吧。我一直在想，我们这14年来挺好的，可以再给我们多一次机会吗？若曦，我之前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，但是我就是不明白，你提出离婚的时候，我说不是我的错，那问题到底出现在哪里呢？你是一个称职的太太，一个好妈妈。可是自从有了孩子之后，我们的生活好像进入了一个模式。Save me from falling down too deep. All that I ask is you stay here with me. 这有什么问题？只不过是个领带夹。那你为什么那么在意我带呢？还有，你每天做的早餐，永远都是煎蛋、烤面包，还有你自己做的蛋黄酱。如果你不喜欢的话，可以跟我说的，我可以帮你准备别的。这还用说吗？天天吃也会腻的。你试试看。不错。这些都是你做的？当然了，都是你喜欢吃的。还有，每次出门约会，不是shopping，就是shopping，一点惊喜都没有。Life's nothing without you. The silence is hanging over me. Lost in this moment, so please set me free. 你不喜欢的话，可以跟我说，不需要迁就我的。我一直希望你可以主动做不一样的东西。例如，Sometimes I feel like you may be somewhere beside me, but I'm here, back in
次跟你聊天，我都不知道我们在聊什么。喂，你又哭了。这两姐妹真的很可怜嘛，好不容易再重逢，姐姐又突然患了癌症。这部戏有800多集，你哭了300多集，你不累啊？哎呀，你不会了解的。如果 CEO 再问你这个问题，可能你可以这么说：一艘船面对大风大浪时，要乘风破浪，渡过难关，靠的是船长，而 CEO 就是船长，对吧？嗯。还有什么吗？这么晚了还喝酒，不要喝啦。今天是星期3。不是说好了吗？星期1和星期6。乖，刷牙睡觉。简单来说，你就是厌倦了和我一起度过的平淡日子，你就是嫌我无趣。若曦，算了吧，纠结这些也没用。总之，我们是无法回到过去了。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，每一年我们都会来这里庆祝，是同样的情侣套餐，坐同样的位置。江先生、江太太，结婚周年快乐！这是你们的情侣套餐。请慢用。一定很难受吧？没关系，至少我知道问题出在哪里，这是好事。不聊了，拜拜。建廷，过来吃凯一八吧，钟哥中马票请客。哦，哎，自己拿，不要客气啊。谢谢钟哥，不要叫我加班就好了。伟汤，我要跟你汇报 So Fun Records 的事。坐吧。若曦，你也吃凯一八，钟哥请客。谢谢钟哥。这是你想要汇报什么？这2天我一直守在店外，没有发现任何异常，但是他们真的一个顾客都没有，不知道他们是怎么赚钱的。哦，难道那个老板是做非法生意的？不会吧？比如说洗黑钱啊？哦，难道那个地方是贩毒的秘密基地 ？Oh no！ 其实之前建廷提出了一个很好的疑问，
Fun Records 已经连续3年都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了，为什么隔了那么久我们才想要处理呢？问得非常好，你们俩说说看啊。哎呦，我有一个重要电话要打，sorry 啊，你们讲，拜拜。我的市场报告明天有交，还没做好，你们慢慢吃，不要客气啊。那你可以教教我接下来该做什么吗？继续等啊，就这么简单。不如我来陪你吧。这个商场本来就是我们 B 组负责的。怎么了？你是怀疑若琪的能力，怕他会搞砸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既然这样，我相信若琪自己可以搞定的，对吧？对啊，我自己可以搞定的。你还在等什么？哦，我现在就去。食物我会留给你的。干嘛跟踪我？别挡路了！你认识我？不认识啊，我也没跟踪你，我家在那里，所以我回家的就一定要跟着这条路的。我大华。庆龙哥的钱不还，你会躲到新加坡就找不到你了。跟他说这么多话干嘛？救命！救命啊！打人啊！救命啊！大华不是这样。救命啊！打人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谁能带我？若琪，是我们，快开门！你在这里等一下下 ，OK？ 我要进你的厕所。等一下，好 ，OK。静婷。Boss 一知道若琪跟 Olivia 的前男友在一起，他就吃醋啦，所以他就去找 Olivia 的前男友，结果他们2个人打了起来，还受伤进医院呢。可以假扮我的男朋友吗？不行。
真是个没用又笨的女人。我只想证明给我女儿看，我不是个没用的妈。不管怎么样，都看得出来你进步了，懂得利用对方的弱点来打击对方，而且就算到头来抢不回 boss， 至少手上还有一个高富帅。哇哦！